河北燕山山脉以北，古称塞外，水草丰美，民风豪迈。大口吃肉，大碗喝酒，从来都是这里的特色风情。烤全羊是草原美食王冠上的一颗明珠，晚风习习，篝火熊熊，人们欢聚在穹顶之下，在这片土地上自由奔放地载歌载舞。不同于其他烤全羊粗略改刀，刘磊从食客体验角度出发，用2年时间自费花钱烤了几百只羊，不断测试对比，变换多种改刀方式，琢磨出由表及里、层层改刀、精细多样的独特做法。秘料作为烤全羊味道升华的关键，刘磊跑遍各个原料的产地，尝试无数种配比方法，不断请人品鉴，终于研制出最为满意的口感味道。传统烤全羊一般是先腌制整羊或烤熟撒料，刘磊的秘诀则是5轮烤制，层层改刀刷秘料，让羊肉在火的作用下与秘料充分融合，配合奔放的食客互动体验式抓扯吃法，正所谓1羊5吃，让食客们大呼过瘾。第1轮把羊架在火上，烤至通体金黄后，将羊肉改刀成长10厘米、宽2厘米的长条，方便秘料沿改刀纹路渗入。烤至20分钟后，扯下一块放入口中，焦香酥脆。第2轮主要吃羊肉，在之前的基础上继续改刀，把每一条再改刀成3小块，涂料更细致。需将饱蘸秘料的刷子在改刀纹路上反复按压涂抹，使秘料与羊肉充分结合，味道鲜香，肉嫩可口，食客忍不住双手并用。第3轮用尖刀利落地将骨肉相连处拆解，方便食客抓取。羊排在手，豪放不拘，满口留香。第4轮时，羊排已基本吃尽，此时需将羊腿肉穿成特色大肉串，继续刷料烤制，让人忍不住想大快朵颐。好吃，香。最后将带肉的羊骨配以秘料上火烤制，鲜香扑鼻。吃完整只烤全羊要5个小时，正所谓羊尽其用，就是让食客吃得尽兴，吃得一点儿都不剩。真情实意的烤全羊是草原人殷勤的待客之道。1羊5吃的烤制技法十分繁琐，耗时费力。这样一道粗犷的风味美食，在草原汉子刘磊的手中做到如此精细讲究，能够得到大家的认可，也实属不易。为了让远方的客人有更好的体验，刘磊也会带着游客来到坝上草原。来喽！点燃篝火，架起烤全羊，在草原之夜释放对生活的热爱。羊者祥也，这是大自然的恩赐，寄予着人们最美好的心愿。燕山北路坝上草原的人们挥洒着豪情，迸发着热情，将最细腻的真情实意留给最期待的朋友。